七混沌超时空战士狄仁杰，跨时空追捕出动、谁说 S8.5 只是同一个英雄两个皮肤同时登上云顶了，明明是三个，狄仁杰、魔术师狄仁杰还有超时空战士狄仁杰。多感，今天又是体验 S8.5 的一天，今天玩的是七混沌战士超时空战士狄仁杰。首先说一下 S8.5 的混沌战士，从之前的36改为了357，混沌战士删除了兰陵王，新增了静谧之眼镜和远游之枪卢锡安，所以七混沌还是需要一个转。再来说说新羁绊至高天，前面的部分类似猩红，召唤扎克，扎克的强度随至高天棋子们的星级增长，后面的部分类似龙族小天才，扎克会获得最近至高天的最底层羁绊，带转职的棋子也是可以的。至高天的棋子为沙之猎刃、派克、熬夜波比、威古斯以及静谧之眼镜。目前可公开的情报说完，咱们来看对局。抱着体验新羁绊的想法，咱们至高天之免开局，先换上三超级英雄过渡，三连胜聊大选，双装备故障大选，拿个大棒腰带的狄仁杰大选回来，这是什么情况啊？咋还抱团来了呀？而且百里守约也来了，直接换上四至高天，这就是 S8 全新棋子的全新专精装猎蜥之怒，提供一个百里守约。上场时后两排棋子造成20%额外伤害。百里的技能分为被动和主动，被动类似恶家的被动，主动技能是子弹穿透。这里注意一点，它很容易假赛。11连胜来到最后一凯克斯，我们再拿下万用瞄准镜，这下真成望远镜了。5-1超时空战士二星了，百里都没二星，怪来。5-4的大选环节，我们的混沌转来了，回来直接换成七混沌战士，再把装备转移到终极 EZ 身上。S8.5 七混沌战士超时空战士 EZ 已经就位，终极大招，断掉对面的 WiFi。对面的破铜烂铁该升级了。是。